跟鬼一样。萨苏是个头啊。我呆呆地望着窗外，未曾如何对你表白。我来了，希望你开心。感谢 home 和我一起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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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哎呀哎呀，哎呀，什么情况？你什么时候开始播了？播了好久了，惨了。不会吧？你绑掉过了吧？没有掉啊，根本就没有人啊。晚上是这么惨吗？嗯，不是晚上。晚上我也很惨，一直都很惨。而且最近很冷，我白天都没在播。不行，白天不播我要死掉。我们玩个游戏还是唱歌都可以啊。我觉得我们玩游戏吧，我不想唱，真的一点心情都没有。玩游戏，我们最近有一个游戏，要不要玩一下？什么游戏？就是说反话，我问你什么，你就是要反着来说。我问你什么，你必须反着来说。比如我问你，你觉得你今天这个妆美不美？嗯。你心里想的是别很丑，但是你嘴巴要说这个妆其实不美。不美，没有说反话的话，他必须说。三万智力。好气啊，我这得挂一个晚上了吧，按时冒个泡。我也觉得下播之前不知道。你闭嘴吧，你也觉得，你怎么不能不求点我好的呢？刚刚那个主播还想让我100%的绿，那得绿的什么样啊，我的天哪，太狠了。我说这么绿那眼脸那也受不了啊。你今天咋播那么久，我每天都播这么久啊，因为拉呀。我们家有没有宝宝帮我去一下绿啊？有没有帮我去一下妆的？谢谢琪琪，恭喜琪琪升为姨夫。有没有哪位大哥帮忙卡管理去个绿什么的？不累吗？累也没有用啊。谢谢琪琪。感谢琪琪。好热，我们家从1000秒。绝恋哥哥，你是不是把我微信删了？感谢琪琪美女啊，应该是个妹子吧。绝恋哥哥，感谢琪琪，再来一个表白好不好？好，数成双。再跟我表白一下，我就结束了。真的，我觉得我好像鬼啊！你们这样还能留在我直播间，我真的也是觉得你们是真爱的。对。谁来帮我变美啊？我今天也太惨了。谢谢。你这样是最美的。我们还差一点，谢谢绝恋哥哥，感谢绝恋哥表白 QQ 感谢。我们就给个东西或者两个笔，小花。我刚刚说让顶东西，你少的时候你都不顶。我忘记了，谢谢绝恋哥又一个表白，帅气哦，厉害了我的哥。哎呦，我真的好丑呀，救命呀，有没有人管管我呀？谢谢琪琪啊，感谢琪琪美女啊，你太好了，谢谢你。虽然现在都没有人管我，但是你有给我送花，然后
还为我生了衣服，开心开心，真的，至少没有不管我，我会加油的，加油加油。那些盛世又模糊了我的双眼，我才知我真爱的是你，并不是他。谢谢绝对哥的表白，你表白是真的吗？是因为你才爱上他，难忘。你是否也为我爱上了别的他？他对你像我一样的好吗？谢志明，谢谢志明，咱们家求三万币，谢章啊！我们可以先谢章再去绿嘛，对不对？150张专辑。感谢绝恋哥，谢谢绝恋哥的玫瑰花。绝恋哥，你加回我好吗？加回我。谢谢绝恋哥的玫瑰。谢谢琪琪，感谢我曾经，谢谢我曾经。曾经的话里我也真的难忘过，为你付出再多也不难过，为何最后你要给我那个结果，让我陷入爱你的寂寞。如今遇到一个像你的男孩，给了我你给不了的爱，我还傻傻以为可以把你忘怀，以为他能把你取代，直到有一天收拾了房间，发现一张你的旧相片，那是瞬时间模糊了我的双眼，我才知我真爱的是你，并不是起来的也太早了吧！就看到你起来的也太早了吧！
我们家有个睡觉的，睡觉二十六秒了，现在有不一样的美，我不想要这样子的美，我不想要这样子的美哦，这样子的美我自己有点接受不了。欢迎我家，有没有真的再帮我睡一下？再来一个表白，再来一个表白。哎呀妈呀！谢谢白山哥，哎，你看这个有点帅哦，这个我截个图啊。还说，哎呀，谢谢我们家白山宝宝，他说我下播了都去不了，我终于等到你了。你看奇迹来了。哎呀，但是我要加油，每次我们家板砖哥每一次他都要来救我。若不是你突然闯进我生活，我怎会把死守的沉默。辛苦我们家板砖哥了，怕你动手，爱我的事你不做，我却把甜言蜜语当作你爱我的躯壳。你的悲伤瞒过我不残破，我也会把曾经的结果睡了会儿觉。哎呀，我睡了多久呀？还是化了那个刚才那个妆。